们都回来了，这在购物车渴的，一会儿再拿个2张小床。好可怜的孩儿们！别忘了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宝贝们快回来！快进屋，快进屋，小豆点儿！哎，小可怜们，哎呀，一会儿给拿床去啊，找几个床去。拿点蟹来，我饿了，去吃饭去了。金毛回来了，毛毛。快去吃饭去吧，孩儿们，快点吃饭去吧，都饿坏了，在那吃饭呢。看这个小虾子，这是怎么救的？是？就在11000里边那个购物车那个。对对。不一个眼球都妈，没有。没有眼球啊！没有眼球。嗯。那么小孩啊？这咋不这狗可年轻了，你看牙齿都白的。他是个幼犬，没成年。未成年的孩子。哎呀妈，小孩这以后咋生活啊？孩儿？你看。嗯。看不着光煸，完差点让当狗肉了。得亏你这姨妈给你救了，是不是？孩儿来，宝贝儿，这哪来？能听着声吗？来，这哪来？咱看不着，能听着声。孩儿，来。嘿嘿。大哥哥叫你呢，他能听着你叫的啊。只能听着声音。是一个小女孩。2年了以后咋生活一辈子孩儿啊？是不是啊？你得给孩儿找个家呀，对不对？找一个能做你双眼睛的家，是不是？他鼻子特别灵敏，宝贝儿。孩儿，还不大呢啊！给他放这屋，他自己都出不去。他找你，他找你。你也知道哥哥能保护你，是不是啊？找哥哥的，是不是啊？他知道谁能保护他，他知道是谁好人。来，宝贝儿，这也是狗车救来的。这个小花花也是。对。你看这串串。这次11000救的。哎，奶奶，哎，这家人，哎，这小玩意儿，都来了，这个也是。看，这个也是11000救下来的。那他们也知道谁是好人，是不是？小宝贝们，他们是往哥哥怀里钻，看看，咦，他们知道谁是好人，都是11000救下来的。这个是最可怜的，看吧，没有眼睛，这宝贝。妈，这狗粮咋碰洒了哈？老妹儿，哎，奶奶，老妹儿，哎呀，宝宝，哎呀，哎，这奶奶。哎，大家好，这是那个狗狗车救助的小毛孩，你看，过来，小宝贝儿，哎呀，这么小，我们都会陆续给他们找领养的。哎呀，好。